Hello，大家好，最近刘若英演唱的《原来你也在这里》引起大家的热议。这是一首耳熟能详的歌曲，不论是曾经还是现在，依旧是受人喜欢。或许这首歌确实太火了，总会让粉丝们跟着唱。演唱会当晚，刘若英一身西装，显得又美又瘦，气质绝佳。就在10月23日，有网友在网上晒出一段刘若英表演的现场。视频中，刘若英站在舞台上，身穿蓝色西装，十分的帅气。她正在认真的演唱，唱完上一句，停顿的空间中，粉丝大声的接下一句，千言万语还是无语，被打断了。奶茶一个白眼斜过来，刘若英一秒变脸，冷冷的看向观众，眼神犀利。